们都不同，初次见面的感受完全改变了我一切。认识你的那晚后，一个眼神都能懂我，甚至都不用靠近，无法找到任何词语形容你的重要性。是的，我也承认，我的确特别的花心，擅长用甜言蜜语让那些女孩发晕。可是想到你会难过，内心深处就会发寒，为你下定了决心，洗心革面，再也不去当渣男，风一样去道歉，再赢回我的信用钱。艰难地维持着感情的平衡，像个体操运动员。失去你的感觉，即便只是想想都要了命。你让我感受到了爱，不只是体会到了性。我早厌倦的没有你，厌倦装得多很辣，厌倦明明痛得要死还强撑着说狠话。你的心早离我而去，永无可能再连上我，可我还是想说我爱你，即便你没有原谅我。最后却没在一起，即使曾是如此的爱你，回忆成了碎玻璃，谁想要听你说对不起。最后没能在一起，也做不到真心的祝福你，不要你说对不起，我并不后悔遇见你。你说你要有更多的空间，忘记了过去的情谊，我的世界变成了冬天，正如寒风一样的凛冽。失去的不会再来，无论我怎么样疯狂的寻觅，你早删了我的电话，微信的朋友圈将我给屏蔽。那么他呢？你委屈的时候是否在你身后？是否为了你拼命工作？是否为你而去争斗？是否短短几个月的感情就像我们那般深厚？你难过无助害怕时，他又是否会感同身受？其实我一直都能明辨，你像个骗子一直行骗，明知感情成了平行线，还被骗得心甘情愿。看透你的所有手段，还被你花招锁自己。其实喝了酒我也清醒，能骗我的只有我自己。那就一个人去到郊外，把照片全部都烧坏，这次不仅是为你，也为给自己一个交代。从咸阳机场出发，追到浦东门口，却和所有人说我们只是普通朋友。最后却没在一起，即使曾是如此的爱你，回忆成了碎玻璃，谁想要听你说对不起。最后没能在一起，也做不到真心的去祝福你，不要你说对不起，我并不后悔遇见你。